你打我那一槍，少說得有100来米吧？米？什么米？孙院是用大米还是小米？滚你的蛋！我说距離得有这么快吗？1米？那不止，至少得有200个像这样的米。天底下没有人能在200米的距离一枪命中。我能，孙院，我真能。200米开外，一枪击中目標。司令员萬萬沒想到，這竟是一個新兵說出的話。自從6分區司令陳大雷在回軍分區路上被手下的神槍手順溜誤認為是漢奸司令吳大巴拉一槍給開了瓢後，他是怎麼也想不通，那麼遠的距離，這個新兵蛋子咋就能精準打中頭盔呢？可更讓他驚訝的是，順溜竟表示當時的距離至少有200米。200米？你在這吹牛呢你？你用什麼槍啊你？陳大雷的質疑脫口而出，這讓一旁的3營長站不住了。就是那個槍，38大蓋，扎心的槍，200米打我鋼盔，吹牛啊！用38大蓋精準打中200米外的鋼盔，陳大雷仍是一臉的難以置信。可單純從槍械性能來說，38大蓋最大射程約1000米，有效射程也可達460到600米。從這點來看，順溜的說法其實並非誇大，但結合當時的場景來看，大霧彌漫，視線受阻，在敵我不明且順溜僅瞄準司令員頭上鋼盔的高壓條件下，這樣的精準命中難度確實極大，概率極低。然而，即便司令員跟文書翰林都質疑順溜在吹牛，可最信任他的3營長又立馬站了出來。這是我們全營頭號的神槍手，那是在水泊梁山的，那就是小李廣花榮，真功大件，反正就是準啊，就是準。3營長這話顯露出了對順溜槍法的無條件信任以及自豪。在他看來，自己的槍法可以被質疑，但是順溜的槍法那絕對是毋庸置疑，簡直百步穿楊啊！我瞄的那個東西就是白花的那個東西。天底下沒有人能在200米的距離一槍命中，哪怕是白花花的東西。孫院，我真能。順溜的語氣裡滿是不容置疑的堅定，再加上3營長篤定的眼神，這下徹底把陳大雷給整不會了，場面頓時陷入尷尬。直到3營長的目光一直粘在陳大雷手中那個印着日本藝伎的火柴盒上，陳大雷才突然靈光一閃。你喜歡？不，全送進來了。沒有來死人的，這個日本女人，你自己留着用啊。我算了。你帶着你這支槍，5發子彈到村外待命。是。陳大雷準備用火柴盒來檢驗順溜的槍法，而且為了模擬真實戰場的高壓環境，他更是決定親自手持火柴盒，站在150米外的老槐樹下當火把子，讓順溜射擊。聽我口令，瞄準這個東洋娘們射擊。對。司令員親自充當火把子，關鍵目標還小得像顆花生米，這打中了順溜可謂是一戰封神。但如果打偏了，那後果不堪設想啊！3營長更是被嚇得直冒冷汗。我曉得你是想檢驗那個順溜的槍法，看他槍打得準不準。但是我可以講啊，萬一他要是走了火，我那個乖乖啊，那個6分區的天就塌下來了啊！3營長的擔憂絕非多餘，陳大雷這是在用自己的性命賭順溜是否有狙擊手該有的大心臟。這場豪賭容不得半點閃失，哪怕一絲風速的干擾，一次心跳的紊亂，甚至一瞬間的猶豫，都可能讓陳大雷當場喪命。司令員沒了，我們6分區就沒了，帶6分區沒了，那新四軍就塌了半邊天。哎呀，你的嘴能離地！陳大雷對翰林評價確實中肯，也差點被他說動了。翰林太清楚陳大雷的軟肋了，今天被自己手下的新兵一槍開瓢，這事兒要是傳出去，他非得成整個軍區的笑柄不可。完了是吧？完了！你要知道，你要被打死了，讓他們知道那可就壞了。他們剛剛笑歪的嘴一下又笑正了。翰林的話讓死要面子的陳大雷果然猶豫了片刻，可當3營長他們才把火柴盒掛在樹上，不過2秒半的功夫，陳大雷卻又恍惚了過來。我也什麼了？我的是涼啊！差點上你小子當。儘管翰林跟3營長極力勸阻，可陳大雷這次是心意已決了，他就是要用最極端的方式給順溜施加泰山壓頂般的心理壓力。若是把火柴盒固定在樹杈上，那不過是個死靶子，根本檢驗不出真實的戰場水平。甚至面對3營長的固執阻攔，陳大雷都拔槍警告驅離了。可就在這時，順溜卻因極致的緊張與害怕，竟不敢扣動扳機了，全然沒有了此前一槍開瓢司令員的膽識。我就知道你小子吹牛，你那神槍手是假的，你那槍是蒙的，還什麼大米小米軟骨頭狗尾巴草臭葫蘆瓜豬鼻子插大蔥你裝大象。這一大串農家樂式的罵法可不是真的貶低順溜，而是陳大雷摸透了他年輕氣盛的性格，故意用激將法逼他破局。我不是窩囊廢，我槍法就是準，見上就準。見激將法起效了，陳大雷趁熱打鐵下令，讓他還把自己當成漢奸吳大巴拉，給他3槍機會，射中自己手裡的火柴盒。而這也讓被激怒的順溜徹底卸下心理包袱，當場就誇下海口，用不着3槍，1槍就夠。看着順溜這番自信的模樣，陳大雷表面上跟他槓上了，可實則內心忐忑不已，轉身又跑到了老槐樹下。可他才剛轉身，就聽見砰的一聲槍響，火柴盒直接被打穿了。全場戰士頓時歡呼雀躍，而陳大雷的眼神也從最初的試探變成了藏不住的欣喜。3營長更是看得心花怒放。我那個乖乖呀，打中了嗎？真是露臉了！
這一槍順柳證明了自己的實力，也讓陳大雷如獲至寶。要知道，在敌後戰場，神槍手是以一敌十，甚至以一敌百的戰略利器。而神槍手順柳的出現，既印證了陳大雷的眼光，能壯大6分區的實力，更消解了他被新兵誤擊的尷尬。然而，當得知名叫順柳後，陳大雷卻覺得不像大名，倒像小名。隨後，在三營長的鼓動下，便打算給他取個大名叫陳小雷，但不料卻被順柳一口拒絕，因為這名字听着像陳大雷的兒子。好多人想给我当儿子，也当不上他。不是我爹的儿子，不是你司令员的。没办法，陈大雷只好又給順柳起了個陳二雷的名字，聽起來就是司令員的兄弟了。而這下終於得到了順柳的認可，也讓三營長當即有感而發。司令呢？輕功一聲霹靂響，天上一個大雷，地下一個二雷，轟轟烈烈幹一場。我們6分區的好日子要到了噻！三營長這見縫插針的口才，讓陳大雷都忍不住佩服。而喜獲神槍手的陳大雷，這時才後知後覺的感到飢餓。於是三營長立刻讓人端出早已備好的肚包雞和好酒。陳大雷一見，眼睛都亮了。呀！肚包鸡！一见肚包鸡，陳大雷喜笑顏開，因為他平生最愛2樣東西，一個是歪把子機槍，另一個就是這個肚包雞了。而這兒也體現出了三營長的高情商。此前順柳誤擊司令員陳大雷，他知道陳大雷肯定心裡有火，於是不僅全程當出氣筒，還早早備下這道硬菜，就是想討個歡心，化解這場風波。外面的弟兄們有的吃不？這個都安排了啊，理氣。三營長這話其實是安撫之詞，畢竟在那個糧食緊缺、戰士們頓頓啃粗糧的抗戰年代，肚包雞這樣的葷腥大餐，珍貴的堪比過年啊，根本不可能人人有份。而面對這樣的好酒好菜，三營長本想盡地主之誼陪下陳大雷，可卻慘遭他無情的拒絕。你去把陳二雷叫來。不用陪啊。此刻的陳大雷滿腦子都是順柳，這樣的神槍手讓他如獲至寶，只想讓他來陪自己吃飯。而三營長瞬間都失寵了似的。但三營長離開之前，陳大雷也沒忘了手下的弟兄，他只留下2隻雞翅，剩下的讓三營長都去分給戰士們。然而令陳大雷沒想到的是，這僅有的2隻雞翅，順柳竟連雞骨頭都要吃下去。不是二雷啊，你吃雞你不吐骨頭啊你？骨头好吃，能吃。